周扬青又换新男友。哥很自然地搂住周扬青，周扬青已搂着他肩膀，路上帅哥又摸他的腰，两人一路黏黏糊糊，非常甜。周扬青又保新恋情，和帅哥搂肩摸腰全被拍。今天这集看了想恋爱，就想要找个人试试。啊，这下真的找到了，陈和罗志祥交往9年的大陆网红周扬青，2020年和小猪毁灭式分手，让他一战成名。一单身好一阵子的他，先前只在恋中喊话想恋爱，23日呢就被大陆狗仔摄影刘大锤拍到又有新恋情啦。周扬青又换新男友。前段时间，周扬青带一帅哥去工体蹦迪，众人玩到凌晨去吃早饭。等出门，帅哥很自然地搂住周扬青，周扬青已搂着他肩膀，路上帅哥又摸他的腰，两人一路黏黏糊糊，非常甜。不得不说，姐的眼光是真好。不过男方究竟身份为何，目前呢还无从得知。是说周扬青一向敢爱敢恨，先前上路中浪姐舞出舞台就直接改编歌词 diss 前男友罗志祥，让全场惊呆了。平凡被炸，情况不能查，爱情当一切就是笑话，其实失恋并不可怕，我说天长你就地久，不管爱情有没有，但爱自己一定好保留。如果说你要离开我，还敢唱，有点太多了。这个歌词挺狠啊，我把我自己想法想说的话在最短的那几句 rap 里面体现了。失恋它不是一件可怕的事情，因为它并不是你人生当中的全部，爱别人之前你要先学会爱自己，这是最稳定的。